兄弟们，你们听这一台发动机的响声，是不是和你们家里面的拖拉机差不多？如果你们车的发动机也能听到这样的响声，那么说明离报废不远了。因为有这种响声的原因，肯定是发动机里面损坏了。那么会导致发动机出现这种响声的原因，基本上有4个。第一个就是我们发动机的机油压力太低了；第二个就是我们发动机的轴瓦出现了严重的磨损；第三个就是发动机拉缸；第4个就是真实链条发出来的一个响声。那么这一台发动机到底是哪一个地方出现了问题导致的响声？今天我们就全程的来记录一下。那么我们怎么检查呢？很简单，如果在检查机油压力的时候，我们只要去看一下这个仪表上面有没有亮机油灯就可以了。那么你们看这一台车，我们把发动机打着以后，这个仪表上面已经点亮了这个机油灯。这个机油灯亮了以后，就证明发动机机油的压力太低了，所以这个发动机启动的时候就会有这样的响声。那么我们怎么确定是我们的轴瓦出现了一个响声呢？很简单，如果我们把油底壳拆开，用手来摇动一下这一个位置，如果有间隙的话，说明我们的轴瓦已经出现严重的磨损了，所以就会导致一个响声。那么我们怎么判断是否拉缸？很简单，我们只要拿内窥镜伸到原手室去看一下我们的缸壁有没有拉伤就行了。如果有拉伤，说明就是拉缸导致的一个响声。当然啊，这个拉缸在冷车启动的时候响声会非常的严重，热车会要好一点点。根据这个规律，我们也可以判断出来。那么我们怎么判断是不是真实发出来的一个响声呢？其实方法非常简单，如果这个响声发出来的位置是我们发动机前端，那么十有八九就是真实拉长所导致的一个响声。根据我刚才说的那一些方法，你们自己去检查，都可以判断出来这个响声到底是哪里发出来的。当我们把这一台车的这个油底壳拆掉以后，我们看到这个机油出滤器这一个位置以后，我们就发现了问题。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机油的进油口，也就是说这个机油的出滤器已经完全被这些油泥和这些积碳给堵住了。当我们的发动机在运行的时候，这个机油泵就算是在运行，但是这个机油它也没法通过这个吸油口流进我们的这个机油泵里面。也就是说，我们发动机在运行的时候，这个发动机的主油道里面和这个机油滤芯里面，它是没有那种机油压力的。就算是有，它的压力也会非常的小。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一台发动机这个储槽箱的状态是非常差的，这些位置已经有很多的那种油泥和积碳了。这就是典型的在我们日常维修保养的时候没有保养到位导致的。它在放机油的时候肯定是用的那种矿物油，而且放油的周期非常的长，有可能达到了1万公里以上。如果出现了这种机油出滤被堵掉的情况，我们在处理的时候其实非常简单，我们只需要把这个机油的出滤把它拆下来，然后把这个过滤网这一个位置的这些油泥和积碳用化油器清洗剂把它冲洗干净，然后我们重新装回去，这个亮机油灯和发出这种异响的问题我们就可以得到解决。现在我们就拿这个切开的发动机给你们模拟一下这个声音是怎么发出来的。这一台发动机它的轴瓦是没有间隙的，所以我们就听不到那种哒哒哒的响声。那一台发动机有声音的原因就是这个轴瓦它有间隙了，所以就上下在动的时候能够听到那种响声。现在我们只需要把这个小瓦的螺丝把它松了，这时候我们就能够模拟出来这个轴瓦有间隙。把2颗螺丝都把它松了，把这个轴瓦的螺丝松了以后，我们用手来摇都是可以摇出这个间隙的，看到没？就是这个响声。现在我们再来启动一下这个发动机，把发动机启动以后，我们就能够明显的听到有那种哒哒哒的响声，就是由于这个活塞上下动的时候，它在消除这个轴瓦的间隙，所以就能够发出一个那样的响声。